在泰国，我是台中人，我住在泰国。现在在那边定居的是？对对。泰国那边物价跟这边便宜一点，啊，看你在什么地方吃。你如果在百货公司还是什么那种商场哦，还是差不多。啊，你做那大饮那款嘿小的那个市场啊什么哈，那比价较俗。不过嘛是咱遮生活较方便啦，伊遐定定咧读册。所以你看得懂泰文？看得懂啊，嘛要讲咯。我要讲了。住5年咯啊。厉害。有层吗？啊，有层吗？没有。没知道啊。等一下，你跟那个谁阿约